上个周末造访宝岛的三名美国球员 Kevin Zach 还有 Togur 各自写下感人的生命故事，不论是独臂还是膝盖经历六次的手术，都不影响他们热爱篮球的心。一号这天，三名生命的斗士出席一场公益三对三的篮球赛，教授 SBL 玉龙好手以及泰山高中的球员。特别的是，大会更邀请台湾独臂好手范宏浩一起下场尬一下，他们不止证明身手了得，画面更是充满震撼力。 其实我去年就跟Kevin有打过，然后这次听到他要来，然后我当然也是很兴奋。有大家都会开玩笑说三只手打六只手，但是我们虽然比别人少了一只手，可是我觉得在球场上求胜的心其实不会输给一般人，对。 范宏浩出生就少了右前臂，身体的缺陷让他小时候很自卑，但透过苦练篮球，现在的他找回了信心，更能和这三名美国好手一样，用自己的故事鼓励更多人。玉龙的教练魏永泰也透露很开心，能带子弟兵参与这么有意义的活动。这活动其实最主要是让球员，觉得说，他们单臂啊，还可以这样那么认真打球，就是我们好手好脚的，应该要比他们更努力啊。那 这个活动其实很好啊，让这些球员看到说他们可以有这个表现，其实也是让球员学习。只要坚持，梦想一定做得到，是这场公益活动最想告诉年轻学生的话。透过简单的一颗篮球，我们看到了国内外生命斗士令人敬佩的一面。来自《新潮》黄华君采访报道。